我这样过。东方豆奇机，隔绝癌症数千年。其实我更推荐的还有一个就是毛豆嘛，因为它是新鲜的，然后呢它干掉之后才变成黄豆，它是东方奇机嘛。以前我们中国人、亚洲人几乎没有所谓的乳癌、大肠癌、前列腺癌，可是因为随着我们饮食的西化，我们的大肠癌现在已经是欧美国家的一点储备，对，因为我们忽略了我们的东方奇迹。吃健康豆种类差很多，现在鼓励我们的蛋白质的摄取来源，一天里面有一半要来自于豆类，哦，植物性的豆类。所以我刚刚讲的三种豆叫做黄豆、黑豆、毛豆，对。那其他的豆呢，包括像红豆、绿豆、花豆、米豆这些，它的蛋白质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毛豆、黄豆、黑豆的一半，一半。鸡改豆超危险，动物本能就知道。农夫就把他那个饲养槽嘛，那这一栏的饲料就是鸡改的，这一栏的饲料就是非鸡改的，然后就把它们放出去，让他们自由选择要去吃哪里。你会发现很奥妙，也不知道可能是盲从行为啦，因为大家知道有些动物很盲从啊，人家去吃那边，他就要去退休嘛。对。但是在那个时候发现，绝大多数的都卡在非鸡改这边吃。哇，所以我们用牛的话还可以相信哈。所以我们要分鸡改，应该家里要先养一头牛。破解豆豆密码，抓出绝世好豆，超实用内容怎么能错过？今天呢，我们桌上啊放了很多跟豆类有关的东西，是要好好来探讨一下，对不对？很多大人小孩都喜欢这些豆哦，应该是，是不是都很认识它们呢？对，那里面包括了有什么黄豆、黑豆、红豆、绿豆、花豆、米豆，都是豆，对。然后延伸出的一些相关的产品，豆腐、豆干等等，豆包啊，什么都有啦，酱油也是豆类，对。但是呢，在这里面哈，其实我们先来聊一个，它是应该有人号称它为豆中之王啊，黄豆。黄豆营养价值最高的，对，所以如果以黄豆或是它相关的制品，你们会常常吃吗？黄豆我夏天会煮豆浆，但是我是自己打，因为我们家买不起豆浆机，所以我就自己打。怎么连个豆浆机都不肯买呢？做一个豆浆机，我老公不认我买，因为我们家有果汁机，所以我都会把黄豆先拿去蒸熟了，因为人家说直接黄豆生打不好，所以我就是拿去蒸熟了，蒸熟了之后加水到那个果汁机里面去打，打完之后再用纱布去滤渣，有没有？好累哦。然后滤完渣之后再进锅煮，因为你滤渣的时候你不晓得会不会有细菌跑进去，所以再去煮到沸腾之后放凉才能喝。他只知道喝。辛苦，很累。我觉得他今天一开始讲这一趴是在彰显他的贤惠而已，传统妇女的美德。二头肌就这样来的，二头肌还没练到三头肌，再继续好不好？这样煮了多久啊？煮很久哎，我大概从下去蒸到弄完，大概一个多小时。但是你哪里听说生豆是不好？很多人都这样讲，他们说生豆对身体不好，哎，是真的，所以我才想说，那一定要用电锅先蒸过。但是哪里不好我不知道。不过这么麻烦，你就直接外面买就好啦。不敢喝。哎呦，你没有听过，人家都说是用粉泡的，而且你每次喝完下面都有粉粉，像奶粉那种感觉。那喝颜色跟味道真的不一样。而且我跟你讲，我们自己煮的黄豆的豆浆，它是黄色的，外面的豆浆都是白色，对，颜色差很多，差了两个色阶。而且那个闻起来喝的豆香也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外面的根本就是水，对，所以一定要自己煮，所以一定要自己煮。可刚刚说到煮，就是要小心不要吃到生的，对不对？那到底生豆真的不好吗，王医师？其实，在大自然界哈，植物那个种子，黄豆是它的种子，它不希望动物去吃它。如果你去吃它的话，它就让你身体不好。那真的不能吃的原因，它里面还有两个东西的，一个东西是所谓抗胰蛋白的一个酶。那一说这个东西哦，当你吃进去之后，我们知道大豆里面有丰富的蛋白质，那这个抗胰蛋白酶呢，会让你消化不好，消化不好呢，就开始肠胃的问题，恶心、呕吐、肚子痛，甚至有人吃了之后头会痛，那就告诉你说你不要来吃我。那你把它吐出来之后，它可以跑到别的地方去继续黄豆又长出来，所以植物有它自己的保护作用。那另外一个它本身有另外一个叫血液的凝集素，不过这凝集素本身含量比较少，所以你吃了很大量之后会造成血液凝。可是这两种东西的话，基本上你只要把那个豆浆煮开了，再只要开水开之后，再开个大概3到5分钟，这些东西就会被破坏掉。所以基本上它是一定要煮熟之后才可以吃的。对，但是是不是真的自己做豆浆一定非得要一个多钟头呢？然后我们护理师在家里面长期都自己在做豆浆的，对，需要这么久时间吗？因为我大概是20分钟，听到没有？因为他有教你
豆浆机。哎呦，豆浆机。豆浆机，你问错了哈。是真不好意思，有点后悔哈。是是是，好。但是二十分钟怎么做，待会再教大家，这样好不好？好好。哎，但素庆，像那个豆浆哦，那个黄豆用泡的跟用打出来的那个是可以分辨得出来吗？有些确实可以稍微当作分辨的方法，但是不是一定百分之百准确？我们现在因为我们的食品科技也是与时俱进，是不是他们有些新的破解方法，我们就不知道。第一个，刚才啊雅兰讲到的颜色上的差异啊，确实会有一些些，你会发现自己煮的豆浆啊颜色会稍微深一些些。那这有几种可能，一个是说，因为他们都说，哎，那做豆浆的这些所谓的豆浆粉的原料是哪里来的呢？它有两种说法，一种是说你也是知道我们吃的很多叫做大豆沙拉油的东西，所以有些人说其实它是把它压了油之后剩下的这些粕去把它做成粉，所以第一个它可能脂肪没有那么多，然后可能呢那个种皮也去掉了，所以它那个颜色就自然比较白。那脂肪不多之外，它就说，所以豆浆粉泡出来豆浆有一个特色，我觉得这个还蛮明显的，就是你会发现呢，我们传统你去传统豆浆店买豆浆，那个热豆浆只要放在桌上没多久，它上面一定就结一层膜了，对，非常明显。可是你有没有发现你这几年去买的豆浆啊几乎不会结膜？因为那个结膜哈，你去参观过人家做那个什么豆包啦、豆皮呀、啊，对，就是那个上面的膜酱慢慢去做出来的。对，他们发现说，因为它这些也是用算是废物在利用的这些做成的豆浆粉，它的脂肪啊或什么都没有那么丰富，所以当它放在那边的时候，就发现哎，它真的相对比较不会结膜。那再来就是像你刚才讲，有时候真的泡的时候又没有认真泡，所以会发现底下还有一些粉粉的东西会粘在上面，所以他们在用第一个颜色。第二个有没有成奇怪的粉粉的沉淀物？第三会不会结膜？第四个真的香味风味不大一样。Yugi 我也真的很真的哈，但是真的那种你会发现，因为老板娘她其实豆浆煮的时候非常不好煮，对，因为它其实如果你不用消泡剂，它常常会一直冒泡泡，对，所以你一直要浮渣把捞掉，然后再煮，再浮渣再捞掉。那有些老板娘太懒，你知道吗？你会发现常常喝到真的很纯的豆浆，但是烧焦味很重，对，焦味，焦味，对对。所以你从那个风味，你就发现，我告诉你，用泡的都没有。这些问题，宁愿喝烧焦的，真的，没错，因为就给泡的，后面那里烧焦了嘞。但是如果像那种用泡的哈，它虽然少了某些成分，但是它喝起来到底那个营养是摄取得到吗？基本上，如果是整颗豆黄豆去打的豆浆，它的蛋白质一定是吸收率一定是比较好的。那等到已经变成豆渣了，那可能我们会吸收率可能会打折扣了。好，来佩珍，黄豆你们常吃吗？就是因为我在本来没有，但是因为我在一怀孕的时候，一知道是女生的时候，我心里想说，哎，怀女生一定要一白遮三丑，对不对？要赢在起跑点，所以那时候我就问了很多人，然后大家都说吃芭乐跟喝豆浆，所以我就每天就很认真的去买来喝。后来发现那个豆浆都很甜，又很怕自己发胖，所以呢我就买了调理机，不是豆浆机，我是买调理机。那调理机其实用途更多，调理机那个豆渣会分开，那个不会分开，不会分开，打得很细，可是它打得非常细，它连芝麻汁机啦，对对，它连芝麻都可以打碎的，对对，就是全食物的调理机，像这种东西。然后我就开始就是每天我会一个礼拜做一次，也是就是先把黄豆蒸熟，然后再分一袋一袋的放在冷冻，那要用的前一天反正在解冻，然后早上呢就直接加热水，然后再加黑芝麻，然后把它打成豆浆每天喝，结果女儿真的生出来非常白。真的假的？对，然后我都怀第二胎的时候，我就想说啊，男生那不用，所以我就喝那个大概一年的时间。他们好家在喝，他长得那皮肤像是黄豆豆浆，不是像黑芝麻。对呀，我在想想，他加黑芝麻不会黑吗？不会啊，黑芝麻不是补铁啊，补铁补钙嘛，对不对？所以那时候对孕妇来讲都是很需要的。所以我真的觉得我那一年的身体蛮好的，就是因为喝豆浆的关系。可是除了黄豆，我们桌上这么多的豆。那是不是可以先来做一些分类哦？到底它的营养价值有没有什么差别呢？对，其实我们卫生署有分类出来哦，我们的每日饮食指南啊，这边有一个梅花图，这边有一个新版的扇形图。那它把豆呢，我们基本上豆分在这个部分，豆、鱼、肉、蛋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对，那这边的豆呢，主要是提供蛋白质，但是它指的是三种豆，一个是刚刚讨论的黄豆，然后再来就是黑豆，然后毛豆，毛豆，对，毛豆，那它主要是提供比较丰富的蛋白质。那你之前我们早期哦，你看我们把豆啊放在
以前叫做蛋豆鱼肉类，然后现在变成豆鱼肉蛋类。所以其实我们现在鼓励我们的蛋白质的摄取来源，一天里面有一半要来自于豆类，就是植物性的豆类。所以我刚刚讲的三种豆叫做黄豆、黑豆、毛豆，对。那其他的豆呢，包括像红豆、绿豆、花豆、米豆这些，它就是偏在所谓的谷类。哦，怎么会有这样？它都是豆为什么嘞？它是所谓的都是豆科的，可是它豆的蛋白质的量不一样。哦，像绿豆啦、红豆啦、米豆、花豆，它的蛋白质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毛豆、黄豆、黑豆的一半。哦，一半。对，就是一半，一半有时候甚至于更低。它主要是淀粉，它提供一点点的蛋白质。比如说像我们一天里面，我刚刚不是建议要至少一半是植物性的蛋白质吗？那怎么分辨哈？比如说像女生，我们一天的话大概是四份的蛋白质的那个肉类，豆鱼肉蛋类要四份，那其中两份可以来自于豆类。那这边呢，这边已经有把它写出来，这边都是一份的意思。比如说嫩豆腐半盒是一份，那你女生的话，比如说你一整天你要吃嫩豆腐，你就吃两份，那就是比如说乘以二。OK。然后呢，像那个三角豆腐，它大概是两个是一份。那女生的话就两份，就可以自己组合。这边所有的排列组合全部都是一份。哦，比如说像小方豆干啊，大概是一片，现在比较大片，那一片，或者是干丝大概是半碗。然后那个豆腐皮的话，大概也是接近一片左右啦。好，然后还有像豆浆是240cc，毛豆大概半碗。然后黄豆、黑豆大概20克左右，大概也接近大概半碗的量，都是一份的豆鱼肉蛋类的那个部分。那你今天女生就是一天就是可以吃到两份，男生可以多一份，大概三份。所以你可以比如说这个各选三个，或是一个里面吃三份这样子。哦，了解。所以应该是说针对不同的需求、不同的族群，我们摄取的豆类是有分开的。好，那嘉荣，这么多的豆，你最常吃的是？其实应该还是黄豆的多，因为我很喜欢吃豆腐跟豆干。然后我以前都没有注意到，大概是2年前我有注意到那个孟山都的那个报道，所以我就很小心知道那个基因改造跟非基因改造问题，然后我就开始会去找一些商家，他专门是卖那个非基因改造的。然后豆浆其实说真的我没有那么爱喝，因为我其实牛奶、豆浆我都不太爱喝，但是我后来是为了听人家想说那个豆浆的营养非常非常够，所以我就会强迫自己，因为处女座会强迫自己要吃一些营养的东西。处女座我们那都比较怕死啊。对，我会强迫自己吃一些东西，所以我就会尽量买那个豆浆，然后2-3天自己要逼自己喝一罐这样子。所以豆浆的营养是比较多的，现在慢慢知道，对不对？但是多到什么程度？为什么像护理师？像林医师他，你们以前是从来不喝牛奶，只喝豆浆。对，为什么？其实我们喝豆浆哈，除了这个大豆的蛋白之外，其实我会故意把一些水溶性的纤维和在里面，就像燕麦、荞麦，故意把它和在里面，因为我们除了蛋白质之外，我们还需要水溶性纤维。那你把蛋白质加水溶性纤维和在一起的时候，你的吸收会是最好的。吸收。那黄豆对健康的好处是到底？其实黄豆的好处实在是太多了，不要说对心脏血管疾病，然后呢，对于乳癌、前列腺癌、大肠癌都有非常好的预防效果。真的假的？哦，真的。可是问题家里就是父母亲还是会有一个观念，觉得小孩就是要喝牛奶。很多人可能还是会有这样的观念。其实黄豆哈、大豆，其实我更推荐的还有一个就是毛豆嘛，因为它是新鲜的。然后呢，它干掉之后才变成黄豆，它是东方奇迹嘛。以前我们中国人、亚洲人几乎没有所谓的乳癌、大肠癌、前列腺癌，可是因为随着我们饮食的西化，我们的大肠癌现在已经是欧美国家的1.4倍，对，因为我们忽略了我们的东方奇迹。对，其实毛豆你们小看，大家都不太吃它，出口那台湾毛豆是台湾是。真的经济奇迹很大宗哎！他一讲完毛豆要大卖，大卖啊！因为它的好东西又便宜，营养又丰富。而且我跟你讲，他们本来有一度啊，因为台湾本来毛豆出口最大的地方其实日本，你也知道日本其实对那个食物啊，对于农药什么需求都，他们标准都非常严苛。但是有一度曾经呢，他们也进口了中国，因为我们自己人又把那个品种带到中国去种，就后来他们最近几年日本又偷偷摸摸的换回台湾毛豆。你就知道台湾毛豆品质真的很好，真的是值得信赖。对，好，来黄医师，王医师，那个黄豆对于健康，你来再帮我们补强一点。黄豆有三宝，人参豆皮乌拉草。第一宝叫做大豆的油脂，我们叫做大豆卵磷脂。那牛奶，对牛奶
豆浆煮起来有那个那一层会香，就是卵磷脂，它的油脂类还可以做什么？大豆有沙拉油，那这卵磷脂它本身对于脑细胞的成长很重要，脑细胞的成长跟那个神经的传递，那这块它有一个叫做大豆的一个叫皂苷，那这个成分的话，基本上刚才有提到说它本身具有抗氧化的作用，它可以预防很多种癌症。这个大豆皂苷大家可能比较少听到，可能你听到什么人参皂苷啊，什么东西皂苷，只要是跟植物有关的好东西，它后面就归一个叫做皂苷，它里面特殊的一种生物碱。再过来。大豆异黄酮对于女性而言，我们说不管是更年期或者经前症候群的话，对于所谓的我们这个西医的药物的荷尔蒙比较不认同或是不能使用的话，我们就补充它叫做大豆异黄酮，可以改善这些问题，甚至对于骨质疏松都有帮助。所以说大豆有三宝：大豆卵磷脂、大豆皂苷、大豆异黄酮。虽然不太好背哈，但是反正就吃就对了，对不对？那比如说刚才真的乳癌的部分哈，因为一般有一些人的乳癌它是属于说我们叫做雌激素。可能敏感性，就是说这些人的乳癌细胞是以雌激素当作他的什么，当作他的让他壮大的重点。好，所以那他们发现呢，其实大豆异黄酮这个东西很奥妙，它到底进了我们身体里面呢，它发挥的是类似我们的雌激素的功用呢，还是其他功用？它会因为你的状态不同而不一样。比如说年轻的女性，你自己的荷尔蒙非常丰富，对不对？对，你不是像更年期女性是荷尔蒙比较缺乏，对不对？当你的功能很好，你的荷尔蒙很丰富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些植物性的荷尔蒙进去，它类似是跟你的雌激素竞争。因为我总共只有这五个座位，对不对？那这五个座位如果有一个被这个植物性的稍微给它卡住了，是不是等于就只有四个人类正常的荷尔蒙可以去刺激？对，所以在你的雌激素很充分，你是青少女，你是一个轻熟女的时候，这个时候这个大豆异黄功用是占掉正常雌激素的位置，那你就受到刺激没那么大，所以有人认为这样子可能可以发挥预防乳癌的功效。可是等你年纪大了，你是更年期的女性，你雌激素少要命，你的受体在这边的时候。啊，拢总五个位啦，啊，其实干两个人来，因为你雌激素都就，啊，这三个呢，你如果你补充的是这个所谓的植物性的雌激素，对不对？进去它就变成是很微弱的一种。跟你虽然长得不一样东西，但有微弱的同功能的成分的意义。因为我现在不是竞争，你本来就是空位嘛，那我现在帮你来填满它，虽然我的效果没那么好，但是我还是可以发挥一点点效用。所以对于这种荷尔蒙缺乏的人来讲，它反而是可以帮助他。所以为什么他们说，哎，奇怪，阿丽丽更年期各位吃大豆异黄酮，跟我也缓解更年期，阿丽笑脸跟我预防乳癌有什么道理？因为你们本身的状态不一样。所以在你荷尔蒙很够的时候，它帮你避免这个荷尔蒙刺激太过强烈，荷尔蒙不够的时候，它帮你补足那个。对，渣渣。亚兰应该要把它吃掉了。我想请问一下，如果吃巨量会怎样？巨量，因为你也喜欢吃巨量啊。你知道有的人是为了自己身体好，就一直吃，狂吃豆类制品，那会对身体。有负面的影响吗？就比较偏激的处女座，有啊，其实过量都不好。比如说，一公斤体重是一克啊，对啊。比如说你男生如果是60公斤，就吃60克。那刚有建议的板子嘛，就是3份或4份。那你吃过多的，其实因为它是经过肝脏跟肾脏代谢，所以还是会影响到肝肾的一个问题啊，会造成它的负担啊。那有一些，比如说他原本就已经常常在发作，痛风发作，他是吃了太多的蛋白质过量的话，那其实他也会引起痛风发作。所以很多的素食啦、加菜啦，他们就是因为这个吃。吃太多了，没有注意到。对，其实如果你在吃这些豆类的话，其实烹调很重要，还有有没有加工这件事情。比如说我们在讲黄豆，好了，它营养价值最好一定是整颗黄豆，所以我们会建议病人说，如果你要吃到黄豆最营养，一定是黄豆饭，有整颗的。然后再来就是，比如说做成了已经是做成豆浆了，那可能就是第二等级了。对，再来就是豆腐。然后再来就是豆干，然后最后就是炸豆包、炸豆皮了。那可能里面的大豆异黄酮可能会因为你的加工跟温度越来越高，那个加工的顺序越来越多的时候，它的刚那个王医师讲的三宝可能会慢慢就会流失，所以你到最后吃到的可能就是营养价值比较低的。所以我们会建议通常都是以最原型的豆，像一般的黄豆、豆浆、豆腐，到甚至于到豆干都还可以接受。但是如果你在打这种豆浆啊，其实因为豆浆里面呢，它缺乏一个叫做那个甲硫氨酸的，那谷类里面缺乏一个赖氨酸的氨基酸，那这两个把它装在一起，它的氨基酸就会完整。所以如果你喜欢打豆浆的话，你可以加一点黄豆，或是加一点绿豆，谷类的一起打。
那它的营养价值，营养那个氨基酸才会满分。谷类的包含了刚刚护理师所说的什么荞麦、荞麦、黑燕麦这些也算是在里面。哦，那加芝麻的好处哎？加芝麻好处是因为豆浆本来它的钙含量是不高，所以你要加那个黑芝麻补充它的钙。可是黄豆呢，它虽然本身钙含量不高，可是它可以帮助钙的吸收。哦，对，所以我很下对。我有时候还会加那个。譬如说腰果、坚果类的，坚果类的也把它加进去一起打，那个豆浆会变很好喝，很香。对，我儿子就只爱这种，如果纯的豆浆他不爱，加一些芝麻呀、坚果啊，特殊的。但是黑芝麻是必要的坚果，因为它是在所有坚果里面钙含量最高的。嗯，对。不过除了这个黄豆哈，弄成豆浆，我们好像一般也想不出可以再怎么吃的，对不对？在家里面，黄豆很难，因为你单吃真的不怎么好吃，它好硬啊，怪。所以护理师，你可以教我们几个比较可以不一样变法。其实可以啦，因为你如果滤下来的豆渣丢掉就太可惜了。就是我自己就很喜欢把那个豆渣有没有加上一些绞肉啦、虾仁啦，对，然后呢再加上一些青菜，尤其是加上玉米啦，然后芹菜的话，高丽菜其实小孩子还蛮喜欢的。然后和一和，你可以加点面糊，然后就可以煎饼，可以当早餐啦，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哎，这听起来不错，还蛮健康的耶。然后就很高纤维，然后又有面粉，就是必须氨基酸了。好。那个毛豆刚刚讲说营养非常好，对，那护理师毛豆可以怎么样？其实毛豆最简单，就是用盐水去煮它就可以了。盐水，盐水就是你只要把水，然后加上盐，然后再把毛豆洗干净放下去，这样子滚过，然后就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好减肥圣品，因为它热量不低不高，它的碳水化合物也低，然后它的纤维质也高，它饱足感非常够。很多人用这样的减肥方法，像我们如果小孩子他肚子饿了再发育期，那我就给他一小碗，然后就是当成回家之前的零食。一天的量大概就一小碗这样，对，一小碗就够。哎，我想问一下王医生，因为之前有一阵子除了黄豆之外，还有很流行黑豆嘛，还有黑豆水。然后像我们有时候生产过后啊，有些人是我妈之前去看中医的时候，有个中医师告诉她说，有一个产妇她就是产后他们寻骨里是40天都不喝白水，然后她就煮了黑豆水让她当水喝，等于是一天大概喝2000cc， 然后听说黑豆水催奶，所以她就每天这样喝完之后40天之后，发现她整个肾脏的肾结石非常的严重，而且去照的时候发现肾脏像开花一样，就是整个都发开，就是像化石，就是整个都坏掉了。然后我妈就很紧张，她说：“那难道说以后我们是不是都不能够喝黑豆水，还是说不能过量这样？那这个是真的可能发生的吗？”当水喝，黑豆不是说补肾吗？对啊，开花嘞。就两个层面来讲，第一个本身它。一般来说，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就算你是喝豆浆，一天也有量的限制，可能240cc， 可能最多就喝两杯。那他当水喝，可能喝到2000、3000，这本来就是在我们营养学上这样就不对的。再过来，可能它本身这个黑豆里面可能含的草酸比较多，或本身它含的磷的比较多，这样因为它跟其他食物在一起的话，有可能会产生结石。结石会到这么严重吗？目前来说可能还没有这样的案例。但是如果说我们在以前常看到说有人肾脏结石的话，整个那肾盂都长结石之后，它长得叫做鹿角结石，它整个像鹿一样，就是整个肾脏里面就是真的叫做开花，就你看到一个这样子一直有分叉，那个是我们在临床上面看到很严重的结石的话才是这种。那这种结石的话，它本身只能用开刀来取出来，一般的那个碎石法是没办法的。所以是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说其实基本上任何的营养的东西，你不要只单靠它。不是没有一个单方的东西可以达到你的身体健康，那个适量才是最重要的。但是如果像开花、像结石之后，是整个肾脏都坏掉了吗？对，它有可能造成整个肾脏的功能都坏掉，这个有可能造成。可是这种鹿角型的结石，好像通常是出现在比较像感染症的患者，或是说它本身有一些长期的病患之后才会造成这个现象。所以这种情形其实基本上比较真的少。这种个案我觉得有可能就是一个偶发，或是一个传说中的一个案例。是这样。那如果肾本身不好，可以喝黑豆水或是吃黑豆吗？我觉得还是量的问题啦，要尤其你肾脏不好的人，我常说，其实现在我们把慢性肾病变分作五个级数，如果本身已经到了第五个级数的话，表示说你是肾脏做得很不好，可能要去洗肾。那如果是在前面的话，你本身蛋白质的摄取也要限制，因为不是说蛋白质对人来说是有必要的，但是如果说你本身肾功能不好，你那个蛋白质代谢有问题的话，你还是要限制蛋白质。虽然有一些在你不同的等级，你的用的量要跟医生做讨论。了解。所以护理师，当初林杰良医师肾不好啊，他这些豆他非常注意吗？其实。
他我嫁给他说他已经开始洗肾了嘛，那其实这个他还是一个良好的蛋白质来源，但是就是不能单独这样吃豆，他必须跟那个谷类的东西加在一起，然后变成一个很完整的蛋白质。对，这是可以的，可以的。对，包括黑豆也是一样这样吗？我比较不买那个黑豆类。为什么？因为黑豆的那个，我第一个会去看它的原始产地。对，黑豆好像很多的来源是比较特别的，并不一定都是台湾本土，或者是纽澳啊，或者是一些，对，我听起来有点像种族歧视，有点歧视黑豆。刚我们有那个跟护理师研究了有一包啦，它是产地是在大陆，但是它是在台湾分装。那它等于是它原厂进来之后又做了分装的动作，那分装的时候呢，它的奥妙就多了，所以基本上你可能就是原产地进来，比如说比较干净的国家的原产地进来，比较分装，相对来讲会比较安全。奥妙多，你会说的再仔细。你说分装的时候会怎么样？有多奥妙？对呀，就是如果说它已经在原产地，如果它强调是飞机改，对不对？然后它进来又分装，那分装的时候是不是有些可能就会有在掺杂东西？那不是有限制5%以下是 OK 的？对啊，所以说我们刚刚就是打个问号啊。当然也有诚实的厂商，但是也有一些不孝的业者，无法知道它几%嘛，哈。对，无法知道。对，所以它是等于是它又拆掉又经过分装，那这个动作我们就会比较觉得比较不安全。所以如果没有分装的话，在包装上看得出来吗？它会写啊，它会写原产地，然后分装它其实现在都有写在后面。哦 ，OK。我有听过一个说法是说，在国外有些连动物都知道说鸡改的东西不要去吃，连动物都知道。对，他好像有那种本能哦，觉得说鸡改的东西不好，是吗？但我们好像就会不知不觉，哎，你根本不知道情况之下就摄取到了。对啊，我他们真的有分哦。他们那时候真的有一个很不人道的动物实验，怎么说不人道呢？就那个饲养的那个畜牧的那个农夫哦，农夫就把他那个饲养槽嘛，那这一栏的饲料就是鸡。改的这一栏的饲料就是飞机改的，然后就把它们放出去，让他们自由选择要去吃哪里。你会发现很奥妙，也不知道可能是盲从行为啦，因为大家知道有些动物很盲从啊，人家去吃那边，他就要去退休嘛。对，但是在那个时候发现绝大多数的都卡在飞机改这边吃，几乎没有一只要去吃鸡改的。是什么？牛？牛？牛？对，因为如果羊，我们就不相信它嘛。因为你知道羊当年在苏格兰有个集体羊自杀事件吧？羊，那就是因为羊会盲从啊，爱看了头前一只跳到边，后边对跳啊跳，就后边哎，怎么羊都自杀没有？它其实看到前面的人跳下去。哇，所以我们要牛的话还可以相信，所以我们要分鸡改，应该家里要先养一头牛。对对对，带它去三遍，我逼问。需要这么麻烦吗？哎，但是我说实在的，我们都知道好像什么鸡改不好了或怎么样，你们真的知道什么是鸡改食物？不知道哎，真的不知道。应该说，其实基因改造，我们大自然赐我们多那么多食物哈，那么多的生物，其实很多它本身有它的缺陷在。那我们人类真的很聪明，从了解到那个遗传基因之后，把所有的生物的一些基因图谱都已经画出来之后，就开始去改变它，改变让它能够产量更大，改变它能够抗寒抗冻，那是从基因去改造，这是一个真的是科技上的一个进步。所以说它改变了我们的粮食的一些习惯，说我们基本上可以产生，让它短期能够就产生很多，然后在运输过程当中不会发霉，让它能够抗很多虫害。然后可能看到连可能那些虫都不敢吃，对不对？那基本上这些东西出来之后，我们觉得说，其实它鸡改食物已经上市快接近20年，基本上其实它让我们的粮食的问题解决了很多。那其实大家都了解到鸡改食物有它潜在的危机，对，真的危机到底会出来还是会爆发出来吗？目前医学上并没有一个很明显的结论。否则的话，可能就跟反式脂肪酸一样，可能在美国就被禁掉了。那基本上，其实目前来说，我们只能说，大家教大家去辨识，说尽量能够朝，不要朝鸡改的，不要使用鸡改的食物。那台湾能够尽量在这方面用标示、用限制来告诉大家。所以是因为到目前为止没有一个确切的数据，没有说很直接的证据的。我们只能说它可能长期会有影响，因为毕竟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我们吃到肚子里面去，我们说实在的，它本身的影响，因为毕竟它不是一个大自然给我们的东西，我们身体的酶，我们身体的免疫反应去能够去对它来说会产生一些过敏现象，或者导致一些潜在的危机，甚至导致癌症，其实基本上都是有可能性存在的。对，其实说一句实在话，我觉得我个人呢，我个人并没有非常非常排斥鸡改这件事情。为什么？因为说实在，我们生活周遭充斥了鸡改，鸡改有时候对社会是非常有益的。比如说现在的糖尿病患为什么打胰岛素这么方便？对。
是不是？这也是透过基因改造让那些可以帮我们生成胰岛素啊，哈。那比如说，你知道你周遭有多少基改？你们之前谈的棉籽油，好，那个棉籽几乎都是基改的，哦。然后你以为只有棉籽油有基改吗？实际上不是。比如说你们看到有一些叫做葵花油或芥花油，它因为油酸的分布不一样，所以它们为了改变它的分布也是基改的啊。对，都是好油哎。对，然后比如说你们看说我们现在大概比较知道的基改是，比如说像大豆啊、玉米啊，可事实上像夏威夷以后有基改的什么基改的木瓜。水果是，所以说事实上基改的东西其实在我们周遭其实没有那么少见，那可是基改真正造成说身体副作用的研究其实相当少，但是也是有，就比如说之前很多的节目或什么会拿出来讲说，哎呀，之前曾经有研究针对孟山都公司做的这个基改的食物，然后把它给老鼠吃，结果老鼠就长了很多种肿瘤这样子。可是老实说，一个东西它如果真的有问题，它应该那个实验要有在线性，就是说不是只有谭护理师做他那个老鼠会做肿瘤，应该洪素清跟怡理做，跟王医生做，我们都会看到类似的结果。所以当这个研究没有在线性的时候，我们就要再推敲说，到底是哪一个东西造成的问题，是真的是基改吗，还是其他的问题？那至少毕竟他现在还继续在推，甚至美国 FDA 之前公布他们要推另外一个东西，据说引起美国群情哗然，就是基改鲑鱼。对对，鲑鱼，鲑鱼那个鲑鱼他就猛了，他长得很快，长得很大哦。是哦，是有销到全世界了吗？还没，他们正在讨论这个案子。对，那说就是说这样的情况之下，你看他甚至还要强力推动啊。虽然他美国他一开放讨论啊，他那个整个讨论区涌进了美国数百封，我跟应该数万封吧，在骂他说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但他还是很强力的就要推动。那为什么？你就假设说这是一个很确定的会长肿瘤的东西，我相信他不敢做。所以就因为现在累积到目前的科学证据没有一篇说它是有毒的，那但是有些人比较严谨，他觉得吃的东西应该是你必须证实安食安全才给我吃。对，但你可以持这个论调。那我这个人的论调是，看起来那么多人临床实验都没事，我应该还好。就是都适量。但是我提醒一下，有一个族群啊，就是说如果是从小吃全素的小朋友，那他的风险的摄取量就会比较大。因为它的蛋白质来源一定都是大部分都是来自于黄豆，对，因为它没有喝牛奶也没有吃蛋，所以它的可能得到它会去吃到基改的东西相对比较多，所以像对这种病人，我们都会建议他从小如果他在妈妈肚子里他都吃素，我都建议他买这个黄豆的时候一定是要买包装上面要写非基改的，就是只能用这样的方式去避开。对，不过不管如何呢，重点是我们要能够肉眼去分辨得出来，对不对？好难耶，基改非基改还有一种叫有机黄豆，对，三种有标示，不难。之前有听说过，他们说那个黄豆的地头上面如果是就是基因改造的。如果整颗都是黄的，然后地头呢是白的，它就是非基因改造。像这样，像是对，是吗？是不是？应该是这样吧？我不知道。三位要不要出来稍微看一下？对不对？你们稍微讲一下你们的逻辑怎么挑选。如果想吃就不是基改，如果不想吃就不是基改。是这样吗？我不是牛。是黑的，对啊，以我来选，以我来选的话，越干净越漂亮的就是基改，然后越脏脏，然后看起来比较不好看、不起眼的，就是自然的。基改，如果你去看一整包啊，一整包啊，如果这里面的大小每一颗都非常非常的圆，都很一样的，那就是基改的。然后里面有的稍微形状不太一样的，你把基改当复制，自然的，对，你把基改当复制就对了。我也同意这样的看法。可是基改的玉米并没有每一根都长得一样啊，是不是？人家说一整根的，一整根的玉米都不是基改的，都不是，是不是？那你以为吃下玉米是生出来就玉米粒吗？不可能，有道理哦。所以这样看得出来吗？先选一个是基因改造，基改的是哪一个？这一个。来，三个同时比，一二三。我觉得这一个。基改。一个。所以亚兰是认为黑黑的基改。好，真的。非基改的，一二三。哦，非基改，你们两个人认为丑的。丑的。丑的非基改。以外表取。好。那么有机的。有机。有机黄豆。哇，还有有机啊，还有有机的。一。二三，我这哪看得出来？有机的我就这个啦，有机就不好挑了，对不对？对，意见非常的分歧。这个比较白一点，对，那个比较白，比较白，对，好，所以是有机。我觉得那个一定是基改。好难
难，好可怕，没关系，请回座。因为呢，这三个连我们两个字，我们其实也看不出来，对不对？都长得很像。所以这到底哈，基因改造、非基因改造跟有机黄豆应该怎么挑啊，素馨？嗯，如果你能用眼睛看出来，我只能说你是神。哦，是这样。所以刚刚他们有人猜对了，就应该说到膜拜。他的眼睛是不是黑的啊？什么地头是不是黑的啊？皮是不是薄的啊？是不是每颗大小一样的啊？这个都不是选购的依据。还有干不干净？干不干净啊？有没有土啊？有没有丑的啊？都不是。其实我真的觉得，你唯一在台湾，你要很明确的知道说它是不是基因改造，你可能只能真的。虽然刚才那个谭护理师有提到说，其实我们即使标示的它是非基改，里面可能还是有5%以下的可能是基改的东西嘛。但是至少你要相信它有95%是真的非基改，所以第一个是看标示。对。那你会发现非基改都会标很大，所以很容易辨识。对。就是非基改它都标很大。第二个部分呢是说，如果你要挑有机的，现在有机要认证，所以有机会有双标章嘛，你会看到双标章认证，那才算有机。那一般来讲，其他的方式，你说你要挑哦，我想像是散装的，你只能碰运气的，除非。你知道说那是产地，因为台湾没有允许种基改作物，所以你的如果是跟人家契作，是跟人家定，是真的是台湾种的，那你的一定是不是基改，因为我们没有基改黄豆，所以如果你能确定它是台湾原产的，台湾小农种的，那绝对是非基改的。所以你只能说第一个眼见为凭，就是你看到农场你跟他定，他定起来给你。第二个如果是外国来的，那你就必须看他那个标志，以及伊利有填到是分包有没有，喜欢他经过分包动手脚之类的。那如果没有，你看到这些标志就 OK 了。那有必要选到有机的黄豆吗？有差别吗？我个人没有特别推崇有机这件事情呢，因为我相信有机是对环境非常友善的一种种植方法。但是有机不一定是对我的非常友善的做法，因为它对我的荷包没有很友善。你是这个角度，有道理。但是所以如果在安全性都无虞的状况下，比如说你如果是吉原谱，它虽然有用农药，但它农药的残留是在标准之内，我是可以洗得掉的。那事实上我不需要一定花大钱去买有机的。护理师是买有机的吗？不，我买的是非基改的，一般非基改的就 OK 的，对，洗干净，过程对就好了。对，洗干净，然后真空包，然后不要在室温下泡，因为会长霉菌。啊，泡也不行，要放冰箱。不要在室温下，要放到冰箱下。哦，放冰箱泡，对。都不知道，不然很容易会发酵的感觉。可是我泡基本上都在室温下，不是冰泡吗？其实我们之前做过一个实验哦，在室温下，就是夏天的时候泡那个黄豆，然后你再拿这个去显微镜下看，哇，那个菌丝都一直长出来。泡了多久之后会这样？其实哦，它从2小时、4小时、6小时，那渐渐的就越来越多，数量了。你泡多久了？这个我不知道我泡多久啦，那别再吃了。因为人家说什么看是不是基改是泡这个啊，说12小时如果会脱膜的就是基改的，可以吗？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这个方法我个人也没有听过有人这样子验证过，因为如果这样真的太好了，但是问题是应该不准确，应该也不准，不准确哈。哇，直接正确解答告诉大家，跟大家讲一下这三个哈，到底哪一个是基改，哪个非基改跟有机？这一盘呢，我们把这个包装哈翻面，这是。第一个是有机的，我猜对了，对了耶。好，有机你们都是用蒙的，你不要讲。但基改跟非基改你能猜对，那就不错了。刚刚选比较多的是这一个，这一个对不对？对，我觉得那个都长得很像，很漂亮。基改，除了亚兰认为黑眼豆，亚兰认为黑眼豆豆是非基改，基改，对不对？好，这个是什么呢？看一下。非基改，所以基改的是丑，这个是你的黑眼豆，黑眼豆是基改，对了耶，但不是所有基改都是黑眼豆哦，真的，它碰巧黑眼豆，碰巧而已，这也跟品种有关，对，就好像其实基改，我为什么刚才我说泡那个磨掉也不准，是因为他们基因改造不是每个品种基因改造的位置或者基因改造的目的都一样的，你知道吗？所以比如说像台湾之前在炒说基改的黄豆的问题的时候，他们在讲一个东西，就是说为什么刚才谭护理师说，哎，他在洗黄豆的时候，因为不能确定里面有没有掺杂基改豆，所以他会多洗几次。对，原因是什么？有一些基改豆它是做的是抗农药的。就是说它叫做抗加林赛的黄豆，抗加林赛，加林赛是一种除草剂。如果我这个黄豆它很抗草，对，抗除草剂，对不对？然后我在喷草的时候超简单，不用避开它，草死光光，我的黄豆好好的。所以它这种品种就对于说我施药是非常方便。那所以这种黄豆进来，它就必须要注意的什么，就是特别要清洗。
因为假设我不清洗干净，嘉陵菜是不是就在上面？而很不幸的，据了解，台湾过去这些年来进口的鸡改黄豆都没有检验有没有残留嘉陵菜哦，都没有检验。是的，是的，它没有检验，所以说你一定得自己洗干净。可是并不是所有黄豆我都是做抗嘉陵菜品种啊，或者是做其他的啊，所以因为它不同的目的、不同的鸡改不一定都会表现出同样的特性来，所以我认为用单一的方法去想检验鸡改豆是不准的。那我们撇开鸡改这个因素以外，那吃豆类还没有什么事要注意的？我们刚有提到说，其实豆大豆有三宝，它本身的三宝都基本上有可能绝大部分都是在那个豆渣上面、纤维上面。那其实一般告诉你，既然要吃全酥的话，连那个豆浆的渣都一起来吃，那你可以搅着吃，也可以把它拿起来再做其他的料理。可是那些东西的话，基本上它里面含的纤维非常的多，所以如果你本身肠胃不好的人吃了那个渣之后，你会造成肠胃的负担，所以本身如果肠胃胃有本身有一些发炎，或是本身胃黏膜比较薄的话，你纤维东西吃多的话，会改胃啊，而且本身容易会胀气，这句话就是肠胃比较不好的，你的量你可能要适量，要说你可能的话就只可能豆浆喝多一点，那个渣可能就吃少一点。那再过来，刚才也有提到说，其实豆类哈，黄豆基本上它不算是属于痛风必须去不准吃的东西，因为基本上它是算在营养学上有点把它低在中低普林之类的东西，所以你知道不是急性发作的人，基本上其实喝豆浆也是 OK 的。那给大家一个观念啊，其实现在的食物不管是牛奶或豆浆，你不管它是鸡改还是非鸡改，原则上不要说都只喝豆浆或只喝牛奶，可以的话就是一杯豆浆一杯牛奶，说实在分散风险。给大家一个观念啊，台湾基本上是不常，讲的有点悲哀，你台湾是不常但食安问题我们真的是搞对，因为我之前啊，之前曾经问过大厂啊，其实台湾一年进口的黄豆大概就接近到300万吨啊，90%都是鸡改的，那基本上剩下那10%大厂牌拿去做非鸡改的东西都已经快要不够了，所以你说流传到市面上的东西有多少是非鸡改的，你用这个观念想就知道，因为这些大厂会先拿去做，因为它本身需要那个验证，那剩下的呢，今天是90%都是进口这种鸡改的黄豆啊，其实问题是在这边，是要你要说量够多到说一般的这些小包装才会出现，否则我说实在，一般市面上你喝到的东西几乎啦，应该都是啦，真的是说实在的，不过也不要太紧张啦，就是说刚刚有提供，就是第一个我们在过程的清洗保存我们要做到确实，那在挑选的时候依照标示我们去做好，其实基本上啦应该就可以安然过关，对不对？做一些好事啦，好事啦，或是让这个黄豆的这个吃法更丰富一点，对不对？像刚刚护理师有提到说可以加一些东西，对，然后是不是现场为我们示范一下自制豆浆？对，我们就自制豆浆，因为我们大概最好的方法啦，避开食安最好的方法就是你就是自制原型的东西，好，好，20分钟教你自制豆浆。我们准备的有，我们要准备2份的黄豆，加1份的燕麦，加1份的荞麦。荞麦，那这样和在一起的话，你所摄取的氨基酸就是非常完整的。完整的，对，这三种。然后这个的话就很简单，不管你是豆浆机或者是调理机嘛，你就是调理机的话就先蒸熟，那你豆浆机的话就是 one touch 就一次就好，其实是20分钟吃，因为这样子的原因。对，就算你调理机分开，你先蒸熟再去打，其实也不需要到一个多钟。对，所以不用泡，对不对？不用泡的都不用泡了，对，也不要滤渣了。对，好，来，那我们看一下，好，煮完之后，来，那这个是会比较浓稠的，那你也可以就是说，如果不喜欢这么浓稠没有关系，你可以加一点那个水，好，就是其实我有时候会把它打得更浓一点，然后放在冰箱，然后呢就是跟豆浆的风味又不太一样，不一样，它加了燕麦感觉就很像米浆，哦，好香哦，对，好好喝哦，这燕麦跟荞麦我可以择一吗？其实也是可以的，对。那像小孩子他喜欢有点甜味的话，我会再跟他加一点 Oligo， 那小孩子的肠道就都非常的活寡糖，活寡糖，或者是黑糖，应该也很棒。黑糖豆浆，这很甜，香啊，加一点黑糖很香哎，应该也搭，对，应该也搭，不要。其实我们现在是完全没有加糖，对不对？没有，没有，可是就会觉得是不是有点淀粉的甜味，然后豆的香味，对，好好喝。这一种东西哈，你说不甜呐哈，我们常常去接触它，日后我们再分辨自然不自然。其实是靠这样一点一点累积出来的。那其实整个豆类我们在摄取让身体营养的一个总结呢，我们还是要呼吁提醒一下，来，王医师。
其实豆类的营养哦，我们现在在营养学上面觉得说，动物性的蛋白质其实不要摄取过量，可以转移到豆类这种植物的性的蛋白质。那基本上其实豆的话，基本也是说不要说都只单纯吃一种，那其实用这样搭配的吃，那每天均衡的吃，吃个差不多两份的话，然后搭配其他的话，其实我觉得大家不要对这些基改东西太过的担心呐。毕竟从目前来说，我们也吃了其实十几年了，那基本上它可能有的问题的话，目前的话可能虽然没有出现，但是我们其实后续专家去做其他的研究，那其实摄取多样均衡的食物的话，我们身体总是会有健康的。对啦，其实哦，回归源头，很多人为什么害怕？因为搞得不清不楚，模糊地带，想象空间最多。但是呢，越是不了解，我们去了解它之后，我们就知道如何因应它。今天谢谢所有来宾分享，谢谢你们，谢谢。